大家好，我是张毅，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。我跟了寒山3年多，之前跟过几个老大，加起来差不多10年吧。那也就是他意思，他的门下对我们偏见更深，要是我们贸然出手，可能会弄巧成拙。你们全都是缩头乌龟啊，有种就堂堂正正的出来交战，躲躲藏藏的不知廉耻。秦始皇都死了，那就没有秦代了，秦代都没了，接着那些唐宋元明清也没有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义恒，原来的名字叫陈元，现在我在陕西的农村拍戏，很荣幸能够在这里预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今年7月在北京演出圆满成功。冲儿，你的脾气师父知道的最清楚，但你这次去是负荆请罪，连你也我死，我就死给你看，你现在就开车子压死我，我也死而无怨。大家好，我是配音演员聂小桃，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，加油。我叫祝英台，刚刚才到的院士夫人。安茜得到圣宠是因为安茜与皇上有缘，是安茜的福气，安茜从来都不敢有自己的主张。好，就让我李莫愁今天送你们几个小鬼上西天。大家好，我是周思平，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。苏姑娘，黄轩明白你的一片苦心，但是这场决斗是在所难免的。我的意思是暂时安抚住帮会的大小流氓，然后逐步肃清。大家好，我是刘运生，我在这里祝虚度八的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，加油。端阳节的饮宴是我们日月神教一年一度的盛事，没想到周伯通的内力深不可测，竟然用他的内力顶住毒不让他发作。嘿，他的样子化成灰我都认得出来，你不相信我跟你打赌吧。是啊，我是缺怎么样，你有的缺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国语配音员黎红河，我在这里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，努力加油。夫人，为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而伤心实在太愚蠢，要是我早生500年就可以跟这个同道中人一起吟诗，偏偏迟生了3-500年对着这个死猴子真没劲。你身上的大穴还没解开，勉强有力只会自讨苦吃。大家好，我是辽艺配音演员方树桥，我预祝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。应该是就是寒天修行了，怎么谁也不起来呢？我就是龟仙人。哦，是吗？真让你受累了，那我就送你份极好的礼物吧。我的幸福建立在火车侠的痛苦之上，并不是羡慕，绝不是羡慕，绝对绝对不是，并不是羡慕。大家好，我是原辽宁儿艺的配音演员，我叫李运慧。今天呢，我在珠海广播电视大厅的舞台上，我祝愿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在北京演出圆满成功。小叶子，你就当是什么也没看见好了。博士的时间飞船打算到中国唐代去，好吧，那我们先行一步。本时王国的梦幻秘藏宝贝，或许那就是梦幻的饮水晶啊。依我看，你这个样子谁也抓不住，魅星你是伤不了我的。声优剧白蛇传的小朋友们，祝你们演出成功。我是辽宁儿童艺术剧院演员邓长兰，祝福你们。刚才在钟楼后面一个劲儿地向桔梗店老板赔不是。哼，我喜欢你，我最喜欢勇敢的女人，我选定你做我的新娘了，你一定会很高兴的。今天要不是我们俩联手就危险了。我正找你。大家好，我是徐林，在此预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圆满成功。不管怎样，你是我养的宠物小精灵，就算做出这种表情也没用，我可不准你养成天使的坏毛病，快钻过去。
同学们，大家要和小雨好好相处。茉莉茜同学，让她坐在你的旁边吧。这个铃铛是库洛里多为了再给你一次机会特地留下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辽宁人民艺术剧院的配音演员刘丽，在此我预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演出圆满成功。你怎么能听那么远呢？会不会是耍了什么花样啊？水兵服美少女战士，水兵金星，看我的吧，剑桥光束。那衣服是我们王家传统的服装，你不可能会知道这套衣服的。难道说你已经有做预知梦的魔法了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辽宁人民艺术剧院配音演员郝林杰，在这里我祝声优剧《白蛇传》圆满成功。你真的很关心他吗？古河良是很喜欢你的。芭比，你很重要，今天晚餐不是由你负责的吗？可以给你做的衣服，然后我再给你录下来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配音演员王小燕，在此预祝虚度八声优剧白蛇传圆满成功。正义战胜邪恶的水兵服美少女。水兵印，我叫大空印，今天才搬来的，记得不错呀。我就是为了踢足球才特地搬到这里来的。真搞不懂，说不清楚怎么会在这儿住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辽宁人民艺术剧院的演员曹玉敏，我预祝声优剧《白蛇传》演出圆满成功。是谁把球摆在路的正中央啊？不要说那些话了，快去治疗吧。这附近是常环市的中心，在那儿可以治，快去吧。我去找隐身。大家好，我是腾奎星，在这儿呢，我预祝虚度八的声优剧《白蛇传》取得圆满成功。按规定的办吧，现在我就给你们看证据。我永远都会跟你站在一起的。来，再度战斗的时候到了。因为现在池水全都放掉了，正在检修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辽宁儿童艺术剧院的演员贾丽娜，在这里呢，祝声优剧《白蛇传》演出圆满成功。急死了，人这么多，我看要找武天老师和你的朋友很困难呢。小兔，那帮敌人需要你来消灭，你是被选出的战士。是吗？原来这就是小救星的装扮呀，蛮不错的嘛。啊，布丁啊，布丁，我最爱吃布丁了，还是小鹰对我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辽艺配音演员刘海霞，在这里我祝声优剧《白蛇传》演出圆满成功。你一定会很好玩的哩。买动感超人牛奶糖了。隐藏着星星力量的钥匙啊，在我面前显示真正的力量，跟你定下约定的小鹰命令你封印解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虚度八声优剧《白蛇传》，7月14号我们在北京不见不散。